进入广告，广告。腾讯视频 VQQ.com 网络链接似乎出现问题，你可以刷新或使用兼容模式播放试试。使用客户端播放更稳定，立即下载错误码 XXXX。我要反馈暂停，下一集 0.1 点直播，一点弹幕高清，超清 720p 高清 480p, 标清 270p, 倍速 0.5x, 1.0x, 1.25x, 1.5x, 2.0x, 倍速播放，在这里全屏到腾讯视频观看此视频，下一个即将播放，取消广告，广告桑切斯回应上市，努力训练尽快回归，加油曼联。50% 75% 100% Voodoo 0764ORDS 播放模式 HTML5HD 分辨率 1920x1080 视频框高 848x480 音量 50% 视频协议 HTTPCDN150.138.233.183 下载速度缓冲质量真属错误吗？版本号 3.4.37 2018年8月21日12:35:36播放流水 359-1273-36-9439-B-A-5015CED-13014D-12702-01 本地日志点击下载，点击清除，腾讯视频观看完整版桑切斯回应上市，努力训练尽快回归，加油曼联。按住画面移动小窗 XWINDOWDATAVIDEOARR PUSHVID0076CORDS ING HTTP INUS GTIMG.COM NUSAPLS 0491115816048006400 Dave 视频桑切斯回应上市，努力训练尽快回归，加油曼联。时长约一分，腾讯体育8月23日讯上周末，曼联在英超联赛中以2-3的比分输给了实力较弱的布莱顿，这场失利也让曼联的新赛季征程蒙上了一层阴影。英超第三轮，曼联也即将迎来日六次的强对话，这场比赛对于目前风雨飘摇的曼联来说可谓不容有失。在这场比赛开始之前，曼联在赛场之外也有不少好消息传来，随着桑切斯、马蒂奇等人的伤愈，穆里尼奥也即将迎来完整的曼联。众所周知的是，在最近一段时间里，曼联的阵容可谓是缺损严重，这让红魔战力严重受损。这或许也是曼联在对阵布莱顿的比赛中踢得如此无力的一大原因。不过，对阵热刺的比赛，曼联或许会重振旗鼓。就在不久前，曼联大腿桑切斯在社交网站上透露，他即将回归。英媒认为他甚至能赶上下场踢热刺的比赛。其实除了桑切斯之外，曼联还将会在近期迎会四名大将，首先是瓦伦西亚与马蒂奇。在对阵布莱顿的比赛之前的新闻发布会上，穆里尼奥也确认了马蒂奇与瓦伦西亚已经恢复训练的消息。瓦伦西亚、马蒂奇都已经恢复训练，而且完全健康，但是目前他们还没有准备好出场。而此时此刻，每日镜报也更新了曼联这两员大将的伤情。每日镜报指出，马蒂奇和瓦伦西亚已经恢复全额训练，复出在即。上个月早些时候，马蒂奇和瓦伦西亚受到伤病困扰，无奈缺席了曼联的美国季前赛，下周一对阵热刺的比赛，这两人就有望回归。除此之外，罗霍和达洛特也接近复出，曼联即将在下轮面对强大的热刺。在这场比赛开始之前，曼彻斯特晚报也对曼联可能派出的阵容进行了一番展望。在他们看来，穆里尼奥很有可能排出一套攻击力十足的三后卫阵容，而斯莫林将成为三后卫中居中的一个。在这位英格兰铁闸身边的则是班利与林德洛夫。在后腰方面，尽管马蒂奇伤愈，但曼彻斯特晚报认为穆里尼奥还会给弗雷的机会，将会让这位巴西国脚与博格巴组成双后腰，两翼分别为瓦伦西亚与卢克肖。中场突前的则是冲击力十足的林加德。锋线上，
穆里尼奥自然会派出桑切斯与卢卡库这样的最强两人组。或许在英媒体看来，这套352阵容是对阵热刺的最佳阵容。至于穆里尼奥会这样排兵吗？我们目前还不得而知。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，在几名伤员回归之后，目前的曼联也算得上是兵强马壮，加布鲁根